就是不管你在哪里干，哪怕你不在我这儿干，你们也要稳场。假如你今天发1个月的工资，打个比方嘛，你干了1个月，拿了5000块钱，是不是？那你出来你要吃你要住啊，又吃又住又坐车，那不是花钱吗？啊，只要稳场才能赚到钱，知道不？我刚到那玩具厂出来的，我星期五我这里。星期五是吧？他那个厂不稳定，老是久不久又放假。哦，这样吗？是不是？还是在我这儿稳定？ 1个月啊没有。去行车记录仪是吧？你从哪里过来？哎，凤岗那边。凤岗，找男朋友没有？男朋友在那边。男朋友在哪里？在行车记录仪那边。他也在行车记录仪啊？那你现在这次来是背着男朋友来的，是不是？没有啊。你要去找他，要不然到时候他在厂里面找一个啦。啊，不能分居的，知道不？那也不可能，是不是？要去找。没有他就我。啊，要去看着他，知道不？啊，你结婚了没嘛？我跟他还没有啊。啊，还没结啊？那去好好的赚点钱，该结婚的结婚，是不是？不要1婚2婚3婚，但是男朋友都给别人跑了。现在男孩子也是很吃香的，知道不？是不是？好吧，啊，这2个妹子带他们去行车记录仪，宿舍4个人的，你们想不想去4人间的宿舍嘛？如果想去4人间的宿舍，你们就过来哈。他们去那个东城那里哈，宿舍4个人啊，1个宿舍4个人啊，欢迎东借西借哈。你们这里上班挺好的，还可以带手机。你说不得带手机，可以带吗？有的可以带。你男朋友那个部门可不可以带嘛？对啊，那就他在新厂是老厂嘛？新厂吧。哦，新厂是不是？去了就不要担心，去了就好好干，知道不？好好干。带我们去新厂还是老厂啊？去新厂啊，但是你们面试在老厂。啊，宿舍在新厂，知道吗？对，在长平了姐，在长平啊。想过来的老铁，左上角走关注哈。对，我们在长平啊，在长平直播间120个老铁啊，120个老铁，想来的话就是点头像。点。小豆还在楼上，再点这儿，你带过去吗？我拿不到的。在这儿留言哈，我们没有几个，2、3个人好像。那是5、6个是吧？那不知道。在这儿留言哈，在这儿留言，在这儿可以找到我，知道不？在这儿可以找到我哈。想来的老铁，左上角走关注哈，左上角走关注。欢迎我们铁子们哈，铁子们站走起来哈，站走起来。想来的老铁，左上角走关注啊，左上角走个关注。你问他们，你说现在一个17块的，他们去不去？想知道细节的老铁，左上角走个关注哈，走个关注在后台留言哈，走个关注后台留言。我是在广东这边哈，广东的东莞哈，东莞的长平，欢迎我们老铁们哈，欢迎我们老铁们，感谢李总送的小心哈，感谢李总，好吧？今天我们这个车都在这儿排队了，知道吧？车都在这儿排队了。有去行车记录仪的，有去手机配件的，有去手机壳的，还去无人机的，还去摄像头啊，就看你们去哪里哈，就看你们去哪里。欢迎我们老铁啊，老铁们站走起来！是什么厂？手机配件、导航仪、行车记录仪、无人机、机器人啊，这些电子产品啊，现在的话单价也是可以了，17到20啊，17到20，会根据你们自己的选择哈，欢迎好运香水。左上角走关注，去我的办公室给我把水杯拿下来吧。想知道细节的老铁，左上角走关注哈，左上角走个关注。我是在广东东莞哈，东莞的产品，欢迎小白啊！今天看到没？1辆车、2辆车、3辆车都在这儿等着。现在的话，公价就是17到20，17到20，而且还管吃管住啊。女孩子的话18块钱长白班啊，1个月在6000左右啊，1个月在6000左右。对，好好上班，今年回家过肥年哈，说的非常正确啊，一定要稳住才能赚到钱。都是在长平吗？东莞范围内啊，东莞的长平、西港、松山府、横店、樟木头啊，这些电子厂，欢迎现实人生。如果你们想来哈，想来的话就点这儿啊，点头像，再点头像啊，在这里留言哈，在这儿可以找到我好吧，想知道的细节在这儿可以找到我好吧。啊，广东东莞哈，东莞的产品，不管你们从哪里来，到时候坐车坐到东莞东。欢迎娇娇，欢迎春天，欢迎走着遇见他，欢迎老铁哈，欢迎已哭。左上角走关注，
这个关注后台留言，就是你们不留言，你们一会儿会找不到我，知道不？不留言你们会找不到我。我们的车都在这儿等着了，看到没有？车都在这儿等着了。想来的话就早点过来哈，早点过来。你们还有桃子吃啊？哦，一会儿我去拿一个。欢迎我们铁子。好的。啊？ 70没有了，这70没有。47啊，47。应该没有吧？我先给他们打个电47话。要熬夜啊，47现在要熬夜。想知道细节的老铁，左上角找关注哈。小那你稳鹏，住没有？迟恋？你看一下大兴人有几个人先带下来走了？有没有稳住？我现在在楼下，明姐发车。哦，没看到你嘞。对对对，你加一下他们。好的。想。